他眼里有谁，在乎谁，你都清楚。看得出来，你太太暗恋你大哥。你这个弟弟，比你更适合做生意。只可惜，亲属不正。生疼你懂，做疼你懂，躲不掉的。没想躲，我们又不是地下情，有什么好躲的？哟，看来不是很紧张嘛，很期待，甚至有点悸动。周一至周五晚间10点，中天娱乐台，一生一世。